诸法等性本具法界中，实现圆满生生如如立藏本来护主龙寻法七性如如光真常护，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今天继续宣讲全是第二大佛陀吉祥护主龙树究竟义趣的入中论。入中论呢分了4个科判，宣讲名义、义理、论义和末义。如今呢在宣讲第3个科判论义。论义呢有造论分支、所造论体和造论的究竟。现在在讲第2个科判所造论体。这个呢也有暂时谛和究竟谛。如今在讲暂时谛，暂时谛呢也有分别说实谛和说诸谛的功德。现在在讲第1个科判。那么宣讲第1个科判呢也分了3个问题，宣讲即喜谛等5谛，宣讲现前谛和宣讲远行谛等4谛。现在呢讲是现前谛。现前谛有真实和结尾等品。现在在讲真实。真实当中呢也有分了3个科判，略说人境谛体相和广说属境空性和说此谛功德而结尾。现在在讲的是广说。广说所境的空性也分了2个问题。首先呢是宣讲空性的深义，第二呢是真实觉知或者宣讲具有深义的空性。现在讲的是第2个科判，这个呢分了3个问题，如何传相、为谁传法和所讲之法。现在讲的是第3个科判所讲的空性之法。那么这个呢也有义理觉知空性和空性的分类。现在在讲义理觉知空性，分了2个问题，义理觉知法物和义理觉知人物。所有的空性的教义呢全部包括在这个法物和人物的教义当中。所以说呢这个义理来觉知人物和法物空性，对于这个具分别心的众生来讲呢是非常重要的。那么现在讲的是第1个科判，义理觉知法物空性。这个呢分了3个科判，义理破自性身，是故义理陈列为缘起生义和认定如是义理观察之果。现在讲的是第1个义理破自性身。这个呢又分2个问题。首先呢是二谛中破思边身和如是破者访难。现在讲第1个科判。第2个科判当中，二谛中破思边身呢分了3个问题，历史略说无思边身，以彼广说和如是成立义故而结尾。现在讲广说破思边身。这个呢有破自身、破他身、破共身和破无因身。现在讲的是破他身。这个呢分了2个问题。首先呢是总破承许他身中，第二是别破为实中。现在讲的是别破为实中。这个呢有续记和比破。现在讲比破。比破呢也有以理正破和就是说是解释佛说为实的教义。现在讲的是第2个科判。第2个科判当中呢分了2个问题，解释实谛经的教义和解释楞伽经的教义。现在讲的是第1个科判，解释实谛经的教义。那么这个呢也有真实和如是应理。现在在讲的是如是应理。这个分了3个问题，以教证来成立，以理证成立和如是成立的结尾。现在讲的是第3个科判呢，第3个科判呢是如是成立的结尾。那么这个科判当中呢前面已经讲过2个颂词。那么就今天呢是讲后面最后这个颂词。最后这个颂词呢在就说是这个论文当中是这样讲的：二谛次第众破坏，如物以遮终不成，由是次第之诸法真实不生，世间生。二谛次第众破坏，如物以遮终不成呢，主要是承接前面的这样一种这个二谛的次第啊。二谛的次第呢前面已经说了，般若经中佛具遮彼等对法具说有。也就是说呢，如果要抉择按照般若经的体系来抉择真实义的话，那么就是说是心境具无，心也好境也好，实际上都是无知性，都是空性的。那么如果要抉择世俗谛呢是按照对法等当中所抉择的心境具有。那么中观中的这样一种心境具有和这个对法当中所讲到这些心境具有呢，实际上是从一些角度来分析的时候就是说是相同的，并不是说完全按照俱舍论等等当中所讲到的这个心和境呢都是实有的并不是说是实有的。因为前面所讲的对法呢，这个对法的意思有的时候是对法论，就是讲俱舍论，或者说对法论的体系这个体系当中讲，有些讲当中讲这个对法呢，实际上它是阿毗达摩不一定是按照俱舍论当中这个观点完全是小乘的观点来进行讲的。实际上在经典当中有对法经有这样讲。所以说呢这样一种这个绵力当中实际上中观中的意思就是说心和境都有，但中观中呢并不像俱舍论当中讲说觉得一样心境是实有的，他就说都是如梦如幻的。如梦如幻当中呢，心和境它是对待的，观待而有的，有心而有境，有境而有心的。
所以说呢，没有办法安立就是单独一个境没有心，或者有个心没有境的这个问题。也就是说，如果按照世俗谛来观察的时候呢，心境具有；如果按照般若经来观察的时候呢，心境具无。这个方面就是讲到了二谛当中的次第。但是呢，唯识宗他就是在安立他自己的观点，通过圣义谛通过圣义理论来观察的时候呢，他认为这个心识它是实有的。然后呢，外境是不存在的，亦有亦无，亦有亦无。那么亦有亦无呢，就是说是唯识无境，这个心识呢是自性有，这样的外境呢是根本不存在的，除了心识的自性之外呢，根本不存在一个所谓的外境。实际上前面观察的时候已经破坏了二谛了。那么破坏了二谛呢，就是讲到了怎么样破坏二谛的呢？就是说是这个，如果按照圣义谛的观点来看的时候呢，承许有一个实有的依他起心识。这个呢就是破坏了圣义谛。然后呢就是说是这个明眼谛当中承许有一个实有的心识没有外境，这个呢是破坏了明眼谛。所以说这个叫做二谛次第已经破坏了二谛。就唯识宗他这个自己的观点呢，当然如果说不认真观察的时候，从有必要或就是说不了解的观察这个方式来观察的时候呢，没有什么不行的。但是此处关键是在觉知圣义谛在观察在圣义谛当中到底存不存在一个所谓的实有的问题。所以说在中观中的这个圣义理论观察之下呢，唯识宗的这个教义就失坏了二谛了。但是呢，如果失坏了二谛，在失坏了二谛的情况之下就是说已经安立了对方的依他起实有，这个也可以的。但是中观中说二谛次第纵破坏，汝物已则终不成。二谛的次第的纵然被你破坏了，就算你破坏了二谛的次第，但是呢，你自己想要成立的这个实有的依他起这个实物也是没有成立的。那么就是说，有些地方呢，就是说唯识宗或者从这个词句的这个语气来看的时候呢，唯识宗他不惜破坏二谛来建立依他起。但是就是说呢，我们中观宗的意思就是说，纵然你破坏了二谛，二谛的次第纵然被你破坏了，但是你自己所要想安立的依他起还是没办法证成的。二谛次第也破坏了，然后呢，你的想安立的这个依他起实有的这个事物呢，也没有成立。所以说这个叫二谛次第纵破坏。那么这个地方有一个前面的一个意思，二谛次第被他破坏的这个意思的前面觉知完了。那纵然破坏了二谛的次第汝物已遮。那这个汝物呢，就是说你们宗派所要成立的这个物，这个物是什么意思呢？这个物就是讲依他起的这个实有的事物，或就是说实有的依他起事物已遮。已遮的意思就是说已经还是被就是说是这个月称论师已经完全遮止了，原先已经遮破了。因为这个依他起呢，它是通过自证来成立的。自证呢，就是说是前面说通过意念等等像这样的进行成立的。但是呢，就是说它的理证、它的教证一个一个的全部都被遮止了，全部都被遮破了。所以说呢，就是说是你承许的依他起实有的依他起的这个事物已经被月称论师前文当中遮破的缘故，终不成。最终来讲呢，还是没办法成立所谓的这个实有的依他起。所以实际上这个当中的意思就是说呢，二谛次第也没有安立，然后呢，你的依他起呢还是没有成立。这个方面就是指出了他们宗系当中的很多的这些不了义的说法，或就是说很多这个过失，遮出了很多过失。也就是说，如果你要真实的安立这个二谛的次第的话，那么就绝对不可能在世俗谛和圣义当中安立任何一个实有的法。那么这样的话就可以安立二谛，就像中观宗就像龙树宗月称宗当中所安立的这个意思一样。所以说呢，这个龙树宗中观宗的意思就是说，圣义谛当中依法不成，明眼谛当中呢也没有一个实有的法成立。所以说呢，这样一种这个圣义谛也能够安立圣义谛也能够很合理的安立，因为圣义谛当中一切万法的实相就是空性，所以这个已经善巧安立了。明眼谛当中呢，缘起和合的缘故呢，有缘就会有一切万法的显现，这个呢也能够善巧的安立明眼谛。那么反过来讲呢，任何一个宗派或者说任何一个分别对待我们来讲我们的任何一个分别心，我们说为什么这些我们众生的分别心不符合于实际情况？为什么不符合于实际情况呢？实际上就是说，我们的分别心当中呢，总是有这些长和短有和无一和异诸此类的分别。那么诸此类的分别呢，实际意义上呢，圣义谛当中也不成立不了，明眼谛当中也成立不了。就是因为这样一种这个实有的分别心根本不符合于实相，不符合于实际情况。所以为什么我们说我们要打破我们的分别心呢？因为我们的分别心确确实实的
就是说不符合这样一种这个真实的实相的道理。所以从这个就是说我们中观中对唯识中所观察的这个二谛次第重破坏如意的总不成这个实义如果开显出来的时候呢，就针对我们自己的分别心了。我们在针对我们的分别心的时候呢，我们就说我们的分别心和圣者的这样一种智慧相去甚远，必须要打破。原因何在呢？就是因为我们的这样一种分别的这个方式啊，都是落在实质当中，所以说呢是如果按照这样的方式建立下去，是会破坏二谛的次第的。那么反过来讲呢，如果我们就说是这个打破了一切实质啊，所有的这样实质分别打破之后呢，符合二谛的次第。实际上一方面说符合二谛次第，一方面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或者换句话来讲的话，符合二谛次第就相当于说符合了法界实相的意义。实际情况就是这样的，实际情况就是这样。所以说我们了知到这样一种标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通过这样一种中观的理论中观的理论来就是说是这个对我们相对当中的种种的实质进行破斥进行就是说打破。所以这个方面可以体现在在这个上座修法的时候。实际上上座修法的时候呢，有的时候是通过观察修，通过观察修的时候呢，我们可以以一念分别心来作为它的观察点。然后我们就是说这个分别心到底是怎么样的呢？是有的呢，是无的呢，还是长是短的呢？像真正观察的时候，既不是有也不是无，既不是一也不是异，也不是长也不是短，什么都不是。所以说像这样来讲的时候呢，这个分别心它可以显现，但是呢它的本性来讲的话什么都不是。那么如果我们认为我这个分别心是怎么样的，或者你看我显现了一个什么境界，我显现了一个什么境界，这个境界是很好的，实际上这样一种这个分别它已经落入了戏论了。落入戏论呢，在很多这个修法当中直接就遮止了，你这个修法修下去绝对误入歧途就会误入歧途。所以说呢，我们在修行的时候呢，我们不用管这个分别心怎么样。有的时候我们尤其在修禅定的时候，很害怕这个分别心。实际上我们就是说，你不需要害怕这个分别心。这个分别心它不是什么，它什么都不是。所以说，我们就如果真正能够正确的能够认知它的本性，能够在修行的时候认识它，就是说认识它，能够很善巧的去这个就是说是这个安住它的本质性的话，实际上你生什么样的分别心对你来讲无利无害你可以用这个分别心来修道。所以说在很多修法当中就是讲我们在修行的时候呢，如果你是以无念而就是说是这个无念而无念的话，这个方面就不对了。离开分别念而无念，说离念而无念，这个是不对的。我们想不能生分别心不能生分别心，像这样的话就在这个不产生分别心当中去修行，这个是有些地方讲的话，这个反而不是一个捷径。有的时候就是说于念而无念，这个是一个真正的修法。就是说你在生分别念的时候，你不要去真正的认为或者安住它是一个分别念的这样一种心态像这样的话，实际上在这个中观的体系当中学到这个很究竟的时候，我们就知道这样一种中观中的修法，不管是在像修大中观也好，或者修这些禅宗也好，还是这些这个密宗的修法也好，反正是哪个宗派来讲的话，对于带这样一种这个实相的问题，我们要认知它的本性。它的本性到底是怎么样的？是一个有的东西吗？是无的东西吗？这样都不是。所以我们就说二谛次第，实际上二谛次第它是表现一个实相。我们怎么样去安立二谛？也真正的来讲的话，我们如果对于二谛的这个问题认识的非常的透彻，相当于就是说对实相的问题已经认识的很透彻了。有的时候我们会认为这个二谛是一种什么样一种框框套套把我们套住了，实际上这个不是，这个是一个规范，或者是一种这样一种这个参照，或者是一种这个引导的方便。我们自己的见解到底符不符合于实相？有的时候我们的修行的方式，修行的这个目标到底正不正确呢？通过二谛的标准的衡量。所以如果你是符合于二谛的，那么绝对是这个没有任何实有的，不管任何一个法，有和无什么都不是。有的时候我们认为这个执着有这个方面很恼火，所以说我一定要安住在无当中。实际上这个无也不是一个实相，这个无呢只是一个观待有的一种繁体而已，另外一方面而已。所以说这个无呢是观待有的，有是观待无的。有既然不成立，无也不成立。反正有和无二者之间呢，如果我们在修法的时候，不管是粗大的有无还是微细的有无都不是法界实相。这个方面讲到了这个这样一种如以遮终不成，实际上表面上是遮止了唯识中的这样一种实有的依他起广义来讲呢，是遮止一切万法，所有万法。我们相对当种种粗粗细细的这个分别有的时候我们在分别的时候没有认识到这个是个依他起，我们执着这个实有的依他起，我们也许没有这样一种分别，但实际上呢，就是说我们的很多这个起心动念呢，它确确实实落在了这样一种这个歧途当中，或者落在这样一种分别系论当中，我们不了知，还认为我们修得很好，或者我们还认为我们在真正的修行。实际上呢，就是说如果这个中观见没有觉知的很透彻的话，
这个在修行的时候多多少少绝对会入歧途的。中观见它就是说是完全趋向于中道的，完全就是说是这个觉者玩法的实相空性的。所以说如果能够真正的非常细致的很准确的觉者的中观见解，相当于真正的掌握了修法的窍诀了。这个也是我们前一段时间学习《现观专论》当中的无住加行、无形加行啊，这两种加行就是讲这个。实际上就是说是般若波罗蜜多或者是中观大中观的这个修行呢，就是这样一种无形加行和无住加行。所以说呢，一切什么叫做一切都不执着？到底怎么样一切不执着？这个方面是有很就是说精深的道理的。那么在遮破了对方的观点之后呢，那么我们自己是怎么安立的呢？如是次第之如法，真实不生世间生。由是次第，那么通过什么次第呢？就前面所讲到的这个二谛的次第。通过前面所讲般若经中佛句之间彼等对法句说有这个二谛的次第啊，我们就了知一切万法真实不生世间生。真实不生的意思就是说，在实相当中，在真实义当中，或就是在圣者入根本慧定的境界当中，一切万法本质不生，一切万法从来就是没有生过的，没有生过。这个方面我们要了知，就这个实际上真实不生的意思呢，就是在讲中观中，它主要着重抉择的实相着重抉择的实相就是一切万法无自性一切万法是无自性的。还有呢，就是说是世间生，如果有生的话，只是在世间当中有产生而已。世间当中的产生呢，也绝对不是实有的产生，只是一种现象只是一种缘起。实际上这种缘起这种现象，它的本性来讲的话，就是这个真实不生，就是生一谛，没有离开过生一谛。也就是说，这个法正在生的时候呢，是离开有无常断是非一义等。所以说平时我们所安立的这些所有的细论呢，在这个缘起当中都不成立。哪怕是我们正在产生这个实质的时候，正在产生实质的时候，这种实质它也是一种缘起，只不过我们就是认为它是一个实有的或者非实有的。它的本质来讲，不管你产生一个很强烈的贪心，还是说你产生了一个很强烈的体验就对空性产生了很强烈的体验，这两种在本质上面来讲都是一种缘起法都是一种缘起，都是这种缘起的缘故呢，任何一个缘起法它就是无自性的，没有哪一个缘起法它是有自性的。所以说不管是在出现这些负面的情绪也好，还是在产生这些修道的觉受也好，实际上呢就是说它都不是什么，完全都不是一个有自性的法。所以说在这个就是说如果真正懂得了中观义如果相对当中对中观义有所体会的时候，当我们在遇到这些这个就是说是这个遇到这样一种很悲伤的事情的时候，或者受到很严重打击的时候呢，如果真正有体会不是说我们在表面上有一个见了怎么样，不是这样的，内心当中确实对空性有体会的时候，就是说这样一种这个负面的这个东西有的时候我们认为这个负面的东西不会对我们产生一个很强烈的影响的。有的时候产生一个很强烈的觉受的时候呢，如果内心当中真正有一种这样空性的见解，也不会很高兴也就是说是这个飘飘然像落入歧途当中不可能的事情。所以关键不是在我们就是说是怎么样去了知它，我们抉择的时候什么都可以抉择，但是关键是在面对的时候能不能够让它发挥这样一种作用呢？它可以发挥作用，但关键是我们怎么样去使用它，或者我们有没有熟悉它。这种熟悉不是说你要修一两次怎么样，实际上要让这样一种中观见呢成为真实变成自己的东西，要把它消化了，要把它消化之后呢，我们要去使用它。这个时候呢，在修行的时候可以说不管遇到什么样的东西我们都不会害怕了。我们现在修行的时候总是想怎么样躲过这个违缘，怎么样呢？就是遇到另外一个顺缘，我们就可以一帆风顺的修下去。但实际上在这个真正和佛法相应的时候，内心当中如果和佛法相应，违缘不成真正的违缘，顺缘也不是一个真正的顺缘。所以说呢，顺缘和违缘它的自性都是无二的。如果真正了知这个问题的时候呢，违缘也是顺缘，顺缘还是顺缘，没有什么真实的这个违缘，或者没一个真实实有的顺缘出现。我们这个心就不会有这样一种舍弃一个东西再去追求一个东西。如果我们有一个舍一追求一个东西的这个想法，这种想法就会把我们的心就会把我们的修行带入歧途，我们就会在这个患得患失当中就迷失自己了。所以说中观它就是一种这个打破它就是一种什么就是说是放下一切都是不执着的这个状态这个方面如果真正了知的话确实是这个修行这个修行这样一种这个问题实际上佛经当中论点当中就上师的教言当中把这些问题讲得很清楚了。我们如果好好去体会好好去了知它的精华，了知它的所权益，体会它的意义的话，实际上从一个角度来讲，修行不是非常困难的。这个方面就了知了二谛的次第所以二谛的次第和我们修行的这个关系来讲确确实实呢，就是不是两个法。最后我们就了知二谛的次第不是两个法。
在显现的时候它就是生意地，没有离开生意地。生意地是什么呢？就是一切万物自性，在无自性当中没有离开显现就是无自性当中没有离开显现，所以说就说明了这个显现法不是实有的有，无自性不是实有的无这个方面就是能够比较清楚了知这个二谛当中二谛的这个和实相的关系和我们修行的关系到底是怎么样，这个方面可以了知了。那么这个以上呢就是抉择了这个《十地经》的教义佛说《十地经》为师的教义已经抉择完了，下面要讲第二个课派呢，就是讲《楞伽经》的教义。那么《楞伽经》的教义呢，也分了两个科派呢。第一个呢是比较思维不了义第二个呢是决定的能力有两个科派。首先呢是讲第一个科派呢比较思维不了义。那么在宋词当中呢讲到，今说外境悉非有，唯心变为种种事，是于贪着妙色者，谓则色故非了义。那么今说外境悉非有，唯心变为种种事，可以理解成对方的观点。那么唯识中呢，前面就十地经的教义岳承恩师已经解释的非常清楚了。实际上不是在讲这个破外境而安立实有的唯识是在破这个除了心之外的作者。在讲到这个层次的时候，对方完全可以接受，或者我们内心当中呢完全可以产生定解的。确确实实十地经的教义它是在打破这样的实有的作者是安立心为作者的意思，而不是说就是说圣义当中只有心识的意思。那么下面呢就引用楞伽经的教义了。楞伽经的教义的经说，这个经就是讲楞伽经，外境悉非有，唯心变为种种事呢。那么佛陀在楞伽经当中对大会菩萨就讲过了，外境悉非有，心变种种相是生受用处，故我说唯心。有一个这个宋词，有一个宋词呢，实际上在这个宋词当中它就好像是讲得比较清楚了，就是说是外境悉非有。你看这个地方讲外境悉非有，心变种种相，就外境都是没有的，只是心变为种种相。是生受用处这个是生受用处呢，就是说实际上就是好像有生有这个受用有处。什么是生受用处呢？在注释当中各大注释当中都解释了。这个生呢就是讲诸根就是我们的眼根耳根等等，像这样的诸根就是这个生的意思。受用呢就是这个根的受用的外境，它的对境，比如说色法声音这些方面的法，所以这个受用呢是讲这个外境的。那么就是说处是什么意思呢？这个处就是讲气世间就是说整个气世间安立成处。实际上从一个角度来讲呢，这个从眼根乃至于身根这个是色法的自性我们知道这个是色法的自性。还要从这个五根的对境都是色法的自性。还有最后一个处，它代表了气世间的也是色法的自性。也就是说这一段话的意思，这个经文的意思呢，就是说就是外境悉非有，这个讲得很清楚，外境悉非有，就是说你的五根也好，或者你的这个五境也好，你的这样一种气世间也好，这些这个色法方面的自性都没有，心变种种相，单单是这个心识变为种种相的是生受用境好像是有这个身体受用和境故我说唯心。或者说我就是说这些是唯心的。他就对方就说你怎么解释？你能不能把这个解释成作者？外境悉非有这句话讲得这么清楚所以说呢，这个我们的观点是就是说很了义的。很了义是什么呢？第一个呢就是外境不存在这个是佛经当中直接讲的。唯心就是说变为种种事，或者说心现种种相，这个心是实有这个方面也是讲得很清楚的。所以说你不能再用前面这个解释十地经说是这个作者这个方面的解释了，这个方面已经解释到了唯识无尽了已经佛陀直接说了唯识无尽，你怎么样去安利呢？所以说这个唯识中的观点他认为是就是正确的。那么我们就是说是这个比较思维不了义这样一种说法是不了义的不了义怎么样呢？是于贪着妙色者，为遮色故非了义。这个经典的内容我们都要承认，任何一个大乘的佛教徒对于这样一种楞伽经都不敢说这个不是佛说的，都是认为这个是佛说的。但是呢，这个佛是佛说的，但是这个是不是一种了义的观点呢？这个不是了义的观点。那么为什么不是了义的观点呢？有什么样一种必要性呢？是于贪着妙色者，为遮色故。那么这个是有必要性的。有什么必要呢？就是说一般的众生对于这个妙色非常贪着，很贪着。一般的凡夫人呢，追求的就是这个外境，追求的就是这个索取，追求的就是妙色比如追求这样一种房屋这些车辆，这些这个友情，这些钱财等等等等，这一系列的东西都是妙意都是妙色，都是一种这个妙色的这个自信所以说呢，这个说为了贪着这些东西的缘故呢，
造下了很多的罪业，杀生也是为了因为贪着妙色，偷盗邪淫啊、妄语啊，很多很多这样一种罪业，都是因为贪着妙色而起的。也就是说，众生相续当中这些粗猛的烦恼、流转轮回的因，一切恶业的来源，或就是说障碍去入解脱道的这个大障碍呢，实际上就是这样的外境啊，就是对这个外境的贪着啊，导致的这个所有的罪业的都是从这儿来的。所以说呢，就是说我们要一下子从这么强烈的一种这个，要从这个很强烈的一种这个障碍当中解脱出来，一般的众生很难于说一下子从很强烈的贪欲当中一下去入到无自性当中安住，很困难啊。一般的众生来讲很困难。那么就是为了让众生逐渐的去向解脱道，打破对一切万法的实质而去向解脱呢，佛陀他在讲的时候也是逐渐次第的引导的，次第的引导。所以说呢，为了贪着妙色这些人呢，为了让他们不再贪着妙色，为遮色故，你看就这样讲，适于贪着妙色者，这个就是讲到了佛调化这个佛陀宣讲这个经文所要调化的对境呢，就是讲贪着妙色者，对他们讲的。那么为什么必要呢？为遮色故，为了遮止他们所贪着的妙色的缘故呢，宣讲了这个前面这个经文的意思。外境悉非有，这个众生不是贪着外境吗？佛陀就是说，外境悉非有，心变种种相，是身受用处，故我说唯心。所以说，就是佛陀讲到的唯心呢，是为了遮止众生贪着妙色。也就是说，一个修行者，一个唯识的修行者，他如果能够按照佛陀所开显的这套体系，那个修行的窍给修下去，他就知道了一切的外境呢，好像呢显现了这样一种就是说是这个花花绿绿的各种各样一种很美妙的外境。但是呢，他就想了按照佛陀所讲到的这个意思，按照唯识中的这个理论观察的时候，这一切都是唯心所现都是我的心识所现。实际上外境呢根本不存在一个实有的东西，都是我的心识所现，变得好像是有这样根净识像这样一种就是根净和这样一种气世间，好像是有这样的法。但是呢，这一切都是心识所现而已，实际上根本没有这样一种外境存在。如梦犹如做梦一样，做梦的时候，我们在做梦的时候，难道也不是在显现了很多这样我们的根还有境很多气世界显现了这么多，但是这些都是心识的迷乱的显现而已。在做梦的时候呢，连世间人都认为这个梦它是一个不可靠的东西，它一种迷乱的习气而显现的。所以说佛说呢，同样的道理，就像你做梦一样，现在我们正在感受的一切万法，也是迷乱的心识而变现的也是迷乱的心识而变现的，根本不存在一个实实在在的外境。如果众生能够按照这样一种问题修行，真正按照前面我们所讲的一样，真正产生一种体会的时候，产生一种觉受的时候，他就会真正的安住在如梦如幻的境界当中。如果能够安住在如梦如幻的境界当中，实际上那种境界和现在我们的思维的方式是完全不同的。有的时候我们会想我已经知道如梦了，为什么还会有实质？这个只是一种理解只是理解，这个理解的这个这样一种这个层次很肤浅他的介绍他就是说是层次很肤浅。前面我们所讲到的这样一种真正安住在如梦如幻的感受觉受当中，这个是内心当中一个很大的转变，完全不相同的一种就思维的方式，完全不相同的思维方式。所以说现在我们就说是这个认为一切万法都是有可追求的，这个还没有真实安住在如梦如幻，没有安住在一切唯识的状态当中。如果真正能够安住一切唯识，我们的思维的方式和这个完全不一样，就能够真正的感受到，很真切的感受到这一切就是梦幻，唯心所现，没有外境。如果他真正内心当中认识没有外境的时候，他对这个外境的这个执着他的这个心理的状态完全不相同的，不会再去追求了，不会再去执着了不会再去执着。所以说实际上这样一个问题呢，我们在这个生活当中修行当中，他有很多这样的体会，很多这个类似的体会，就是说错觉。我们就当一个有的时候我们认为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人，但是有的时候呢，就是说是这个，或就是说是在这个黄昏的时候或者看不清楚的时候，光线不好的时候，我们看这个人长得很好看，所以有的时候也当下就对他产生很强的贪心。后面看清楚了很丑，这个时候呢，我们说这个时候他的这个贪欲心会怎么样？一下子就转变了，他的思维方式一下就转变了。我们就是用这个例子，实际上我们在这个生活当中遇到过很多这样的例子，不论是对于恐惧的外境，就像以前我们经常用的蛇的比喻，
当我们看到这个是一条蛇的时候，我们就说非常恐怖。但后面看清楚是一个花生的时候，一下子就不一样了。所以说，它这个唯识的修法呢，实际上就是这样的。当我们的思维的方式，我们认为这个实实在在外境的时候，我们就会追求它。当我们真正体会到这个是心识的变现的时候，我们的这个贪欲心就会没有了，一下子就会就是抛弃掉。所以说，佛他很善巧为了让我们能够去入到这样一种这个修法当中，为了帮助我们扫掉一个最大的障碍，佛所讲唯识为遮色故，就是通过这个方式呢，把这个色法遮掉。因为我们对于色法是很单着的，我们认为这个色法是实有的。那么佛说这个色法不实有，这个色法是心识的变现，就相当于我们说这个色法是空性的，色法是无自性的，这个是一个道理道理上是一样的。只不过呢，就是说中观中他在抉择的时候呢，色和心同时抉择，唯识中抉择的时候，先抉择外境，再抉择心识，它有这样的次第的。所以它的这个理论上就修行的理论原理上面是一样的。为遮色故，后面呢就能够让众生遮止掉对色法的执着。所以它是有这样的必要性的缘故，非了义这个是有一种必要的，有种必要性。为了引导众生打破对色法的执着而宣讲，好像心变种种相外境悉非有。所以说这个根本是不了义的说法，这是不了义的说法。所以这个方面就是讲这个此教思维不了义，相当于是一个立宗，就是说唯识中他提出了这个楞伽经的校正。把这个难题丢给中观中，你给我解释一下这个问题。中观就是说，这个是不了义的说法是为了贪着妙色者遮止色故的缘故，这个不了义，相当于就是说中观这个立宗一个总的回答。那么我们就是有的时候我们就会怀疑了，进一步会怀疑，那么你凭什么说这个是不了义的？是不是因为这个教义你没办法解释了，你就完全推到不了义上面去呢？如果是这样的话，谁都不会服气的。唯识中不会服气，我们在学这个宋词的时候也没办法产生定解。产生不了定解，所以下面要解释这个问题。下面就是对我们的立宗呢，我们的根据是什么？到底是怎么样去安立的？你必须要怎么样去解释它？怎么样把它安立成不了义的？你必须要解释所以说就要如实决定的能力。我们就把这个不了义，这个角是不了义，它这个决定的能力我已经肯定下来，把能力肯定下来，把它的根据肯定下来了。所以说像这样的唯识中也没什么说的。那我们自己在学的这个时候呢，也确实这个知道楞伽经有这个句话，但是呢这句话是引导众生的不了义的说法而已。像这样我们就可以产生一个定解了。尤其对于去除无自性方面就是升起一个定解。那么这个问题呢，分了3个问题了，3个科判进行抉择。第一个科判就是讲到了这个通过教理来说明不了义就是说以教理成立不了义。第二个问题呢，就是说佛说就是说是解释佛说的密意。佛讲这句话的密意到底是什么这个是第二个科判。第三个科判呢，就是说明就是说明如是的了知之后于经也能够了知于经了不了义的差别。就通过这个观察的方式呢，了知其他的经典到底是了义呢不了义呢，就告诉我们一个分辨的方法。千经万论这么多的这个经论，我们到底是怎么样去分析了义不了义？所以在这个第3个课本当中就给出一个标准了就可以让我们去按照这个标准去看哪些是了义的，哪是不了义的，就可以这样去分析了告诉我们一个分析的智慧首先是讲第一个方面呢，通过教理的成立这样一种不了义。宋子章讲到了佛说此是不了义，此非了义理义成，如是形象诸于经，此教义行不了义。那么这个科判就是通过教理的成正成的。教理的成，第一句话就是教，佛说此是不了义第二句呢，此非了义理义成这个是理成立的。那么如是形象诸于经呢，就是除了楞伽经之外，如是形象的其他的这个经典，此教义行不了义这个方面呢也是能够开显它是不了义，通过这个教理都能够开显。那么下面我们就是说，这个佛说此是不了义，到底在哪个地方讲的不了义呢？实际上也就是在楞伽经当中讲的。楞伽经当中佛说讲到了外境悉非有心变种种相，这个宋词讲了，实际上也是讲了其他的法，其他的这样一种认定它是不了义的这个问题也是讲过的。那么就楞伽经当中这个教字呢，在各大注释当中呢引用的比较多引用的比较多。那么有一个呢，就是说是比较具有代表性的一个教字呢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如对诸病者医生给重要，如是于有情，佛亦说为心。然后就是这样讲的。那么这句话的意思是什么样的意思呢？就好像医生在治病的时候呢，他是跟随病人的病情来给他药的
那么这个方面呢，就是说是不是他是医生他自己的一种这样一种观点或怎么样的？医生他是健康的，所以他也不需要就是说是这个怎么样，不，医生呢也不会因为我是健康的我就不给你给药了啊，你也是健康的，不是这样的。所以说呢，就是说是这个医生给药的时候呢，他是跟随病情来给药啊，你是感冒的给你感冒药，或者你是头痛给你头痛药，像这样的话就是他是随病而给药。所以说同样的道理呢，后面这个道理就是说呢，如是于有情，佛亦说为性。所以说有情的这样一种这个根性，有情的这样一种这个他种种的这个烦恼啊、疾病啊，也是多种多样的。所以说呢，这个佛陀的也是随病而给药。啊，你是这个烦恼，你是这样一种根性，我就给你这种修法；你是那种根性，我就给你这种修法。所以说像这样呢，你是这个唯识的根性呢，就给你唯识的修法。所以让你修下去，修下去之后呢，像最后呢，通过这个修法达到一切万法，就是说是这个可以这个就是说是遣除这样一种疾病嘛，遣除这样疾病。所以说一切众就像前面所讲，一切众生呢对于妙事很贪著，佛陀呢就为了遮止妙事的缘故，说了为实啊，就给他讲了一些为实的道理啊。这个方面就是讲的这个非常清楚的。讲非常清楚，所以说呢，这个佛就讲到了这个是不了义的，尤其是在这个当中呢，就是讲一切有情，就是说佛陀他不是按照自己，因为佛陀他就说一切都是离开一切细论的，一切人离开一切细论，所以佛陀呢他自己也不需要任何的法，但是呢这个众生他要趋向于实相，他要相对当中的根性啊执着的方式不一样，所以说为了引导他们的缘故呢，佛陀也是宣讲了不同的法，在这个当中也是这样进行了观察的。还有呢，在这个当中呢，就是讲到了这个楞伽经当中，还是提到了其余的一些方式，除了这个就是说是随众生的根性而调化之外呢，实际上还比如说在楞伽经当中还有一段呢，以前我们经常也是使用过的，就对于如来藏的一段的这样一种这个问答。大慧菩萨呢，他就是说呢，实际上呢，外道呢也说这样一种这个神我啊、自信啊是实有的，离三德不可思议等等等等，还有具有很多功德。然后佛陀也说如来藏呢是就说是恒常的、不变的、清净的、不可思议的，就说等等等等讲这个。那么二者之间到底有什么差别呢？有什么差别？佛陀就是说呢，我说如来藏和外道的神我不相同。为什么不相同呢？佛陀说呢，我是以这个空性、无相、无愿来宣讲如来藏的。也就是说，这个如来藏它是本性来讲是无性或者就是说无相、无愿、空性的，它是无我的自性。它是个无我的自性，所以说也就是说呢，即便是佛陀讲到了这样一种常恒不变的如来藏，它的自性也是本空的，它的自性也是本空。所以说像这样一种空掉的法呢，就是我们对于如来藏的一种种种的实质，实际上就是说我们的这个种种实质都是我，都是一种我的自性，都是一种实质的自性。如果你认为这个如来藏是通过自己的分别心认定的话，这个就和外道的神我没有差别了。但是佛陀的这样一种空性、无相、无愿，恰恰就是要熄灭分别心。因为我们学中观、学这个三转法门呢，学了很长时间了。学了很长时间呢，实际上我们就知道了，就是说这些这个中观中它打破的，而不是说有一个打破一个实之后，在你的心中又去安立一个空，没有这样的。只要是分别心的状态，全部打破。只要是你的分别心能够想到的，你能够想到有也好，你能够想到空也好，你能够想到如来藏，你能够想到实相。只要你的分别心的状态全都不是实相，都不是实相，这个就叫做我，这个就叫做实质细论。所以说呢，我们就是讲到了这个就是说佛陀说我有无相无愿空性说如来藏，这个方面就是已经说明了根本要打破内心当中分别念的状态，要把这个分别念的状态完全打破之后呢，这个时候才能够真正去安立。而这一点恰恰就是众生所恐怖的，众生恐怖的就是这个我的分别心没有办法圆了，我分别抓不住什么东西的，这个方面就是非常恐怖。那佛说你不要抓，什么都不要抓，抓了什么东西，这个就是一种细论这个完全我们轮回或者没办法获得究竟解脱的原因，没办法返璞归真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的分别心到处攀缘，我们分别心到处去缘。没学佛之前呢，缘世间法，缘五欲；学佛之后呢，就缘解脱缘空性缘这个感受觉受缘这个涅槃。实际上你不管去缘什么都是一种缘，就好像以前也讲过，你就说是这个你去缘世间法，就好像带了一个木头枷锁一样，你又去缘涅槃，就相当于把这个木头枷锁扔掉，就带一个金的枷锁一样，都是枷锁，都是束缚。实际上从这个方面讲的时候，对如来藏的观点，这个他讲得很清楚了。
对如来藏是这样，对于依他起心识也是这样的。有些地方讲呢，就是说是佛陀在这个后眼经当，在密眼经当中也是讲，佛陀说如来藏就是阿赖耶，阿赖耶就是如来藏，有这种讲法的。所以这个方面也可以这个共同使用。那就是说是如果说阿赖耶和如来藏是异名，一个异两个异名的话，那么就通过这个校正下去就可以了。实际上就是说是全部都是以空性无相无愿来说的，不是以其他的说的。所以说佛陀他就说空性啊，有的时候我说空性，有的说是如来藏，没有什么差别。我为什么记得以前我们在学习如来藏四合论的时候也是这样的，开篇就是这样讲的。佛陀呢有些地方讲以空性来说如来藏，有的时候以实力来说如来藏，一个意思就是一个意义。所以说我们就是说这个无自性这个本来就是一种如来藏，不要把通过我们的分别心去圆个如来藏，这个方面就会落入神我的这样一种这个系统当中，是没办法这样解脱的。而且佛陀呢还说了，就是说佛陀说呢，在楞伽经当中讲呢，就是说是我的这个空性啊、无相啊、无愿啊、无性啊，遍于一切佛经。这一句话就是说是这个讲得很清楚，这个空性的这个教义遍于一切佛经，所有的佛经当中都是以空性无相无愿来进行贯穿的。一切所讲到的一切法都是无自性，没有哪一个法是有自性的法。这一方面就是一个一个抉择下来的时候呢，就大慧菩萨和佛陀一段一段的问答问下来的时候实际上就能够了知了。就是说是不管如来藏也好，还是依他起心识也好，还是平时我们执着的任何东西也好，没有哪一个东西是实有的，没有哪个一个东西这个实有的法是经得起圣义理的观察的。所以说你就会知道了，这个此事不了义这个就是个不了义的说法不了义的说法是为了引导众生的一种宣讲的方式而已。那么有必要吗？当然有必要。前面我们就讲过了，就是为了遮止这个贪着妙色的时候，为了遮止他们对色法的贪着，宣讲了这个为实的观点。再打个比喻，大家都能接受的比喻，就像这个小乘或者说一般的众生在趋入佛法之初，为了对治这样一种这个对于女色的贪执而修持不净观，修持白骨观。像这样的，我们就说前面在抉择的时候呢，这样的白骨一切的这个气质也充满白骨，实际上这个非理作意，但是呢它有用它有作用，能够打破对于这个女色的贪着。同样的道理呢，就是说是佛陀讲为实佛陀讲为实呢，就是说讲心识存在，然后呢就是外境不存在。像这样的话也是为了打破对于这个索取的执着，为了打破对于色法的执着，可以使用引导众生呢打破这样一种很大一块执着，把索取破掉。然后呢就是佛陀再一步的引导说这个心识，你执着心识这个也不是实有的，你执着心识那么也是不是正确的。这个是在这个密眼经当中有很明显的校正，也完全可以证成这个问题的是可以证成。所以说呢我们就通过这样的方式呢可以了知了。那么就是说我们再也许另外一个角度来讲，那么你讲空性这个方面的法也是不是就是说是这个随便给要呢？这一方面来讲的话，就是说是佛陀讲空性，一方面也是为了引导众生趋向于实相，但另外一方面这个空性的这个观点确确是万法的实相，没有圣义理论的妨害，完全没有圣义理论的妨害。所以说如果你要讲这个，你要把唯识的观点把不了义的讲成了义呢，在注释当中讲到一个，就是说是这个不了义的经它有三个特点呢，有密义，有必要，有圣义理论的妨害有三个。那么有密义就是说佛陀讲这个呢它是有密义的，它不能直接理解，还有其他的意思。那么就比如说万法为实就是说前面说讲外境悉非有心变种种事，这个有密义的。那么实际上就是在绵力当中，或者在这个绵力当中讲的话，就是说是这个方面讲到的是这个心识好像是这个心变种种相，而不是说按照唯识中所讲的一样是这个圣义有的。有必要呢是为了贪着妙色者为则色故，或者就是为了打破所知的缘故呢，像这样的话是先讲的。第三个呢有圣义理论妨害，也就是说如果你把这样一种就是说心识解释成圣义有，绝对有圣义理论妨害，肯定是有圣义理论妨害的。不管是这个空性的理论好，还是在讲境界的理论也好，都有妨害，所以这个没办法理成了义的。中观中的这样一种这个教义呢，离义或者说离有离无有必要，有的时候是有利益，有的时候有必要，但是呢第三个这样这个条件绝对不具备的，没有圣义理论妨害。就是中观中说一切万法无自性，你怎么样有圣义理论妨害？绝对不可能有任何圣义理论妨害的。所以说呢，就是说是即便是以境界量的观察的时候，也没有这样一种真实的妨害。所以说像这样讲的时候，一切万法这样的空性无自性的这样观点
它就是一个了义的观点了。这个不是说一个就是说为了维护空性的观点，就是说你的这个不了义的，然后呢就我们是了义的，没有什么根据，这个不行的。像这样的话有密意啊，有弊啊，或者有没有生理妨害啊，像这样的话都可以进行观察。是非了义理义成，那么这个不是了义的理义成，就通过生理理论的观察的时候呢，也可以证成呢，你这个是不了义的。像前面很多的这个观察的方式啊，都是通过理证的观察。就唯识中它恰恰就是说，这个依他起，这个心是实有的，是生亦有。我们说这个是不了义的，道理上可以成立。如果你的是生亦有的话，有这个过失，有那个过失，给你讲了很多过失，这些都是通过道理而证成的。所以说呢，校正也可以证成，理证也可以证成。这个方面就是解释了《楞伽经》的意思。如是形象如于因，此教也显不了义。如是形象，我们就是讲述什么形象呢？就是讲到了唯识无尽的这样一种形象，或者说讲究它其实有这个形象。有其余一些经典啊，通过这个教义呢，也可以显示它是不了义的。比如说呢，在注释当中提到了解深密经，解深密经当中就讲到了三性三无之性，就是讲到了这个就是这个唯识中的这个三大宗义啊。在这当中讲到了遍计值是没有的，依他起是有的，当然有些地方也加了一个缘成实是有的，但是我们在破的时候往往就不破缘成实，没破缘成实，往往就是在破依他起啊，就是在破依他起。就从方面这种观察的，那么为什么就是说有的时候，就是说两个都是实有的，缘成实也程序实，依他起也程序实，你不破缘成实，破依他起呢？有些大的是这样解释，有些大的是说呢，依他起是遍计值和缘成实的属依。那它的属依，就有了依他起才能安立遍计值，有了依他起才能安立缘成实。所以说，如果就没有这个依他起，你就所谓的遍计值啊、依他缘成实都没有了。所以说，就破依他起，依他起一破这个缘成实不用观察了，因为它是这个缘成实，它是依靠依他起而安立的嘛，它是依靠依他起而安立的。所以说，前面我们已经对于遍计值和缘成实二者的关系已经做了解释了，没有两个法，没有两个别他体的法。有缘成实的时候，我们没有遍计值；有遍计值的时候，我们没有依他起。遍计值是二取，缘成实就是二取空啊，就是二取空。所以说，像这样的话，都是在依他起的这个上面安立的缘故。所以说，只破依他起实有。那么在这个在这个解深密经当中也有这样讲的，就是说遍计无而依他起有，现在有这样讲的。实际上有这样讲法的时候呢，也是就是说是形象诸于因呢，此教也显不了义。这样一种校正呢，这样一种教义通过这样的校正也可以显示它是一种不了义的说法。有个这样讲，还有这个《密严经》当中呢，也是有这样一种说法的。《密严经》当中一方面就讲了这样一种这个阿赖耶识啊，是吧？这样等等这样的名称。后面佛陀也是说了，在这个《密严经》当中也是讲过，实际上这样一种这个依他起啊，如果这是实有的话，这个是不应理的直接有这样一种校正。所以这个课班呢，就讲到了这个通过教理来证成来成立了这个不了义的。下面来讲第二个课班呢，就是佛说的密意。佛陀讲这个什么密意呢？佛说所知若非有，则亦易处诸人知。有所知即则知，是故佛先遮所知。那么这个就是他的佛陀讲这个的密意。那么就是说，佛说所知若非有，则亦易处诸人知。佛陀说呢，如果所知不存在的话，也就比较容易遣出人知了。以无所知即则知，因为没有了所知的话，就能够遮止人知后面这个知就是人知的意思。有这个必要的缘故呢，是故佛先遮所知。所以说佛陀呢，首先遮前所知首先遮前所知。那么因为这个地方呢，这个原因就是因为人知和所知二者之间是相辅相成的，互相关带的。佛陀呢，对于这一个问题非常的了解，完全已经就彻底的证悟这个问题了。所以在引导众生的时候呢，佛陀就讲到了这个所知如果没有的话，就比较容易遣出人知了。就是因为平时我们在执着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心，那么它是一种缘起法，外境也是一种缘起法，或者就是说我们的心要执着的时候呢，我们是对于什么法执着的？就是对于这些所知法的执着。我们呢，就是说产生一个对山的执着对山的贪欲心的时候呢，实际上就是看到一座山，觉得很好看，很雄伟，怎么样？实际上这个方面的话，就是缘所知而产生人知。那缘其他的法也是这样的，有了所知，它就能够产生人知。所以说佛陀说呢，如果所知没有的话，或者所知没有，或者所知无自性的话，如果了知了这个，证悟了这个，那么就比较容易遣出人知了。有所知即则知，因为没有所知首先让众生修持这个所知是虚假的，没有所知法，
那么如果能够这样的话，没有所知的缘故呢，就实际上呢，就是在道理上面啊，在道理上面呢，就是如果没有所知，就不可能有能知。但是修行上面的话，如果你首先着重的修持有所知，当你修习到这样阶段的时候，达到了这个真实的善住为实的时候，能够真实安住没有所知只有为实的时候，这个时候众生慢慢也能够知道哦，如果没有所知的话，我的这个能知又从哪里来的呢？他就不会啊，就是说在对能知的心识啊有一种很强烈的执着了，他就会反观。这方面实际上也是一种这个也是一种可以说是一种必然吧，可以说是一种必然。因为刚开始的时候呢，我们的分别心是往外执着的啊，这个外境是怎么样。当然我们这样一种分别的都是在一种实有的基础上来分别它的花的绿的，它是好看的不好看的，这样去分析的。所以说刚开始的是这样，那么后面当我们修行啊，一切的外境都是心识变现的时候，完全是心识变现的时候，这个是我们的分别心再不会就是说严重的外散的，是再不会严重外散。再不会严重外散的时候呢，这个时候实际上呢，我们的这个就剩下的执着啊，它缘起的方式就只是处在了能知的方面呢，处在能知方面，这个是不是只要有人一点的话，很容易就转过来，就相当于我们就是说我们在修空性的时候，如果你能够把这种实质打破的话，实际上这个对于空性的执着应该是比较容易打破的啊，是比较容易打破。如果你对有的法打破了，你对无的法是很容易打破的，就像这个道理是差不多的。这个道理和有点相似的地方了，所以说当他修一段时间之后呢，他慢慢就能够知道哦，我如果没有所知，就不可能有能知。这个方面呢，有无所知即知，只不过中观中呢，他就是一学习的时候，我们一学的时候，他直接给你告诉你啊，所知能知都是空性的。那么唯识上他就是慢慢来的，唯识中他就这个引导的时候呢，他首先跟你讲，大量的跟你讲啊，像这一种所知不存在，能知是有的，讲很多很多，然后就是让我们修到这个层次的时候呢。再进一步就是说借用中观中啊或者善知识的这个窍诀，跟你说哦，你的能知性也是无知性的，他这去修这个就很容易去入空性当中去，有这个差别。一个中观中他直接讲啊，第二个呢是这个间接讲、次第讲，有这样一种差别。所以说呢，所知若非有的话，就应该能够遣除能知。所以说，是故佛先遮所知。因为说佛陀呢，首先呢就遮止所知。所以说，在这个楞伽经、铁身密经啊、密严经啊，在很多这样一种唯识的经典当中。讲到了这个问题，还有很多唯识祖师在论点当中，也是为什么着重讲这么多要遮遣这个外境的原因呢？为什么首先遮遣所知的原因呢？就是有这个密意的啊，就是有这个密意。那么下面是讲第三个科判呢，第三个科判的意思呢，就是说了知到这样的问题之后呢，对于其他的经典呢，它了义不了义的这个观点也能够明了。也能够通达，就这个意思。所以说通过这个标准来衡量其他的经典了义还是不了义。如是了知教归矣，凡经所说非真义，因之不了而解释，说空性者是了义。那么如是了知了前面所讲到的了义不了义的这种教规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这样去观察了。凡经所说非真义，因之不了而解释。凡是经典当中所讲的不是真实义的，这个不是真实义呢，就是讲到了世俗方面的。世俗方面的法或者轮回方面的法，这个方面在讲这些的时候呢，就是非真义，因之不了而解释，应该把这些呢作为不了义而解释的。比如说唯识中的这样的教义唯识中的教义就是说唯识无性心识是有的存在的，像这样的话就是应该了知这个是不了义而解释的，这个不了就是不了义的意思，应该了知这个是不了义，一个以不了义而解释它。那么什么是了义的呢？说空性者是了义。什么经典在讲空性？这个就是一种了义的经典。也是了义的经典。那么就是说，在《三宝地王经》当中，他也这样讲过的也是这样讲过，就是说应该了知善事呢，宣讲空这个方面就是一种了义的法。如果宣讲这个数取去等呢，应该以不了义而解释的因之善事宣说空世俗了义经差别，就是这样讲。所以说呢，就是说，如果善事佛陀在经典当中宣讲一切万法无自性的时候呢，这个就是了义经的差别。如果宣讲数取去等这个就是不了义如果宣讲数取虚或者宣讲有一个就是说什么法存在等等，像这样五蕴存在或者慧识存在，像这样都应该可以按照不了义的进行解释。所以如果说是讲空性的，这个就可以完全判定这个是了义的讲法；如果不是宣讲空性的呢，这就是不了义的讲法，就可以从这个方面来进行这个判辨就是判断的。那么还有呢，就是在注释当中呢，也是通过了欧巴活佛的一种观点呢，就是宣讲的这个判断了不了义呢，
就是讲通过这个机到果三个方面来判断的。那么就是说是这个机呢，是不是在抉择究竟的机，是不是在抉择究竟的道，是不是抉择究竟的果，这个方面你可以了知了不了义什么是就是说抉择究竟的机呢？比如说中观中的机来讲呢，现空双运，现空双运这个就是一种中观中的机。那么这个方面呢，我们就是说是你这个抉择机的时候你是偏于这样什么法？你是偏于显现呢，偏于空性呢？实际上就是说中观中说我是现空无二的，现空双运的。现空双运的意思就是说，对于显现也不要执着，对空也不要执着。这个方面就是一种对现空双运的一种定义并不是说打破了显现有一个空。实际上我们就是说是现空双运当中，或者说是这个现空二谛当中的空，这个空字不是说没有，这个空也不是单空的意思，这个空完全就是讲到了这样一种双运的空，中道义的空。这种空的这个定义实际上以前我们在讲中观中的时候讲了很多次就讲了很多次，就是完全按照了义的这样一种空性的这个概念来进行解释的。所谓的空就是说是我们的所有的这些分别念能够执着的，能够缘起的，打破之后的这样一种状态，这个叫空。什么都不执着，什么都是就是说是无可缘的这个状态，这个叫真实的空，而不是说我缘一个空，这个不是就了义了吗？你缘一个空，这个也不是空这个不是真正的空。所以说就是说这个也以这种空呢已经是概念空了已经是概念空了。所以说有的时候我们这个显呢，我们所认为的这样一种显也是概念显，我们的空也是概念空。所以以前我不是提到过一次嘛，就是说我们要认知就现就是现，空就是空。现它本来就是一种现，我们不要加任何的概念，空就是空，不要加任何的概念。所以说我们认为你看我认知空了，当我们认为我们认知空的时候呢，这种空就是一种概念空就这个不是真正的空这个不是真正的空。所以这样真正的空呢，它也是我们了义的空性就相当于趋向于趋合于实相的这种空，也就是说趋向于这样一种这个就是说菩萨根本会定这种空。换句话来讲，这个空就是如来藏空。那这个不是一般的人能够真正能够就是说是分别念不能够缘起的这种空应该说一种这个最了义的实相，打破一切的分别的这种状态，这个叫做真正的空所以说平时我们讲的现空二谛或者说我们讲这些空，有的时候你讲空又不对，有的时候空又是对的。像这个地方如果把所权的意义掌握的，它的人权句不然就说是破解人权句它只是为了帮助我们了知的，所以只要我们把所权的意义准确的掌握之后呢，这个空性的意思还是比较容易了知比较容易不会这个错过了知的意思所以说就是从机的角度来讲这个中观中的就是说它的这个机所抉择的这个究竟的机就是现空双运的，现空无二就是这个是不是究竟的，完全是究竟的机。一切万法的机是什么呢？就是现空无二的状态，证悟了之后也是这个所以说呢，这个方面就是讲是一种了义的那么如果说按照三藏法门来讲，如来藏的教义来讲，它也是了义的，它所抉择的机如来藏这种如来藏也就是讲这个实际上这个如来藏是现空无二的自性这个如来藏也是究竟的机。所以说这个二转和三转，尼玛派他的观点来讲的话，究竟来讲二转三转是完全是平等了义的，原因就是这样的。那么第二个呢，是不是究竟的道呢？中观中所修持的道完全是究竟的道，就是个究竟的道。为什么是究竟的道？打破一些实质的道就是一种究竟的道。所以说我们就前面引用了这个现观庄论嘛，他就说是实际上就是一种这个无住加行和无性加行。中观中的修行就是无住加行和无性加行，这个就是究竟道就是像这样除了这个道之外，这个无修而修之外没有什么可以修的，所以这个就是究竟道了，究竟的道。那么三个法门修行也是这样的，他在修行的时候也是完全按照中观中的这个无自性的这个教育进行修持。那么究竟的果呢？究竟的果就是说修持下去绝对能够得佛果的，这不用怀疑。所以说像这样的话，是不是究竟的基道果那个安利是不是了义的就是说二转法门中观中的教义和三转如来藏的教义，从这个方面来讲完全都是平等了义。但是这个方面我们主要是在讲二转像二转中究竟的基道果三个方面来观察的时候，都是完全究竟了义的。那么除了这个之外的呢，那就不是了义的了比如说在觉知机的时候，就觉知了一个无常觉知了一个其他的这样法存在，或者唯识中心识实有这个就不是究竟的机这个机还不是完全究竟的。那么道来讲的话，你修一个不净观修一个其他的法，这个不是究竟的道。我得到了果呢，得到这个阿罗汉达到个小成果，这个不是究竟的果。所以说呢，就是说从这个方面，阿波霍夫他在这个就是说观点当中也是指出了有这样一种这个通过基道果三个方面是否究竟的方式来判断是否了义，这个也可以做一种帮助我们了知的一种方式。前面一个现空双运的方式也好，或者是说实相现象二谛无二的方式也好，都可以来抉择了义不了义。只要就是说最关键一点就是说有没有前面所讲的这个了不了义的差别当中是有没有理证妨害。
中观综合这样一种这个如来藏中都没有任何理论妨害。那不管是经典量也好，还是说这个就是说是这个声音量也好，空间量也好，都没有这样一种妨害的，所以这个方面可以完全安定成一种要义的观点。这个就是抉择了这个楞伽经的教义啊，这个方面就是已经抉择完了。那么这个以上呢，这个破四边声当或他声这个以上已经讲完了。